汪小菲大 S 这一轮的骂战，网络舆论方向的结果可能让大 S 及其背后的团队始料未及。可以说大 S 彻底输了，大 S 的人设名声沦为负面，难以反转。同时大 S 小 S 姐妹两个人未来在大陆的艺人商业市场机会也基本上消失了，除了一些大小 S 姐妹的忠实粉丝和他们背后团队掌控的一些娱乐营销号还在为他们呐喊助威，其他人大都对大 S 一家的吃相产生厌恶感。过去汪小菲和大 S 之间的历次纷争中，每次基本上都是汪小菲被大 S 打击的毫无还手余地，因为大 S 在网络舆论上树立自己是一个辛苦生两个小孩带两个小孩的好妈妈形象，而汪小菲一直以来是一个沾花惹草的富家公子负面形象。然而这一次大 S 这次彻底输了，并且难以反转。表面上看是大 S 过去对阵汪小菲的时候赢惯了，但根源上主要是他犯了几个大错，让自己的人设名声翻车。第一，大 S 与新老公恋情的无缝衔接和快速结婚。汪小菲与大 S 官宣离婚之后，很多人以为是汪小菲过去婚内出轨，这也是很多人过去一直支持大 S 的原因。可是谁也没有想到，大 S 在官宣离婚后立即就与韩国的新老公无缝衔接了，并且后面被曝光出来，大 S 新老公在他还没有结婚的时候就到台北和大 S 约会，大 S 也曾到韩国与他悄悄的见面。等到大 S 和新老公火速官宣结婚之后，网友们立马就知道原来故事没有那么简单。第二，大 S 一年高额费用背后的奢华生活曝光。从汪小菲给大 S 支付一年费用来看，汪小菲是非常在意小孩的，要不然不会一年给4000多万台币，这个数字实属让人很多人咂舌。很多台湾人特别是台湾离婚的女士都惊呼自己怎么没有这么好的事情。高额费用背后曝光出来的是大 S 的奢华生活，让普通大众产生的那么距离感，会让很多人觉得大 S 是利用两个小孩套牢了汪小菲。大家都会计算汪小菲如果每年都要给大 S 4000万台币的小孩抚养费用，每个人都会站在汪小菲的这一边。第三，大 S 老公占了很多汪小菲的便宜。大 S 在台湾继续刷汪小菲的信用卡，买了很多东西，甚至包括了很多大 S 与新老公结婚的穿着用度物品，并且金额非常高。很多网友说，难道还要前夫哥出钱帮前妻结婚吗？大 S 和新老公现在住的房子还是由汪小菲继续在还房贷。更让汪小菲气愤的是，他们两个人还不换床垫，这些都在告诉所有人，大 S 新老公占了很多汪小菲的便宜。这种事实被网络大众所知后，大 S 和他背后的团队任何辩解都是苍白无力的。第四，大小 S 对汪小菲母亲张兰的嘲讽。在我们传统观念中，一般家庭矛盾出现的时候，一旦有婆媳冲突加入的时候，可能很多会站在儿媳妇的这边，但这次汪小菲和大 S 骂战冲突中，恰恰是汪小菲母亲张兰加入后，让大 S 形象大大的失分。张兰作为一个大起大落的企业家，如今还在辛苦直播带货，想要事业翻盘，但当他得知自己儿子与大 S 的离婚协议内容，每年竟然要支付如此高额的费用之后，站出来为自己的儿子正义发声。不料大小 S 却也反过来嘲讽张兰卖酸辣粉，这真是犯了非常大的错。张兰是大 S 的前婆婆，两年多没有让孩子到北京看奶奶，现在竟然还嘲笑婆婆卖酸辣粉。要知道汪小菲一年4000多万台币的费用里面就有不少是张兰辛辛苦苦带货的贡献，看不起酸辣粉那你就别花那个钱。汪小菲和大 S 事件可能是两岸娱乐明星婚姻的一个转折点，也可能是台湾名媛女明星形象崩盘的一个转折点。大 S 小 S 姐妹两人今后在大陆娱乐圈不可能有商业机会了，未来其他台湾名媛女明星也不会有什么市场机会。本以为大 S 这次彻底翻车了，星途事业尽毁，不曾想黑红也是红。据说这几天大 S 在弯弯那边顺势接了几个代言，每天忙得不亦乐乎。虽然内地网民看穿了大 S 的鬼把戏，内娱市场他是不可能再踏进半步了，但人家好像也不在乎，毕竟瘦死的骆驼比马大。以大 S 年轻时的吸金能力，加上结婚10年，家里大大小小的开支都是用的小汪董的钱，大 S 远比我们想象的有钱，她不工作也会过得相当滋润。对于她来说，工作就是自身价值的体现，毕竟半辈子都活在聚光灯之下，习惯了众人的仰慕和追捧，被大众忘却是她最不能容忍的事情。趁着持续的热度加上台媒的追捧，
大 S 在弯弯赚个盆满钵满也不是不可能的事情。明星都是高薪职业，随随便便一两年就能赚个后半辈子的钱，可能拍场电视剧就能赚到普通人一辈子赚不到的钱。所以就算明星结婚生子之后，手里的余钱应该还是够花几辈子的，特别是像大 S 这种出道很早的，手里的钱应该更多才是。没想到竟然到现在还靠前夫汪小菲养着，就连现任丈夫具俊晔也要靠汪小菲养着。近日汪小菲和大 S 的新闻不断刷屏，大 S 也从之前那个知性清醒的女性形象转变成了贪婪自私的老虎，爆料一波接着一波，大 S 的形象也一落千丈。而且大 S 的这种贪婪很快遭到了反噬，她的事业算是要彻底凉凉，真的是得不偿失，因小失大。网上爆料，内地原本有家微商开出一年400万代言费找大 S 合作，但由于事件持续发酵，该项合作已经被取消掉了。大 S 和具俊晔原本想来内地参加综艺，现在看来也不行了。台媒爆料，大 S 想复出，本来要和具俊晔合体做代言，已经谈了有4-5家了，里面涉及家具产品、饮料、健康食品等，但这些品牌现在都撤了。这些消息还真是大快人心。如此一来，大 S 来内地捞钱的路算是被彻底堵死了。大 S 夫妇在台湾那边的事业也遭遇重创，活动代言纷纷取消。对于这件事大家怎么看呢？想不到大 S 能用证据把自己锤得胡穿地心。大 S 以前和汪小菲闪婚，10年后离婚，两个孩子常年住在弯弯。离婚后随大 S 生活，汪小菲离婚时签下了不平等的协议，所以离婚后大 S 还用前夫的信用卡刷卡购物。两个人这两天吵架时，汪小菲爆料，有时候一个月就买东西消费100万，都是汪小菲还信用卡。二婚的大 S 又是闪婚，还是和韩国的初恋具先生。具先生当年比大 S 红，就和他分手了，所以说是比较现实的人了。大 S 与前夫的纠葛一直不断，说来说去围绕着一个钱字，但归根结底是汪小菲和张兰老是见不到两个孩子。近日大 S 那边放出借条，想证明汪小菲才是软饭的那个人。大 S 正式开撕汪小菲道，两套房皆为本人贷款购置，爱新觉罗汪挑好我买单，心疼声嘶力竭卖酸辣粉的贝坑儿。还内涵前夫和前婆婆道，这借据为爱新觉罗汪亲笔签下，事隔至今只还了500万元，嫁入豪门真是稳赔，现在祖宗18代都被回谤。无语，难怪软饭卖的驾轻就熟。没想到此剧再一次激怒汪小菲，他直言徐熙媛你睁眼说瞎话，不配当我孩子的母亲，并解释之前在弯弯买房子，因为没账户才用了大 S 名字，当时还卖了一幅画价值500万汇到了大 S 的永丰银行账户。房子的首付是之前汪小菲说2亿多，只能说贫穷限制了咱们的想象。后来 S 酒店有了账户，他就每个月就从酒店付房贷。离婚时大 S 说好买房钱就不用还了，因为房子都被他拿到了。汪小菲还指出当时律师都在，大家都能作证。谢天谢地，一直处于下风的汪小菲终于想起他有律师了。其实名人或者普通人都好，既然两个人走到离婚这一步，找律师才是第一步。这找律师的第一步如果没做好，以后自然是步步惊心，有时候对于事业简直是毁灭性的打击。通过汪小菲放出的证据，吃瓜群众才知道大 S 在离婚之后一直以得给孩子买东西为由，继续刷着汪小菲给的信用卡。足不出户的他一个月能花100万，买的东西迄今为止都是与孩子无关的。此举之所以会引起吃瓜群众的愤怒，因为他准备二婚时买的头纱、项链、耳环，以及给第二任丈夫具先生买的鞋子5000多块，刷的都是前夫汪小菲的卡。好了，以上是本期的内容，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订阅、点赞、转发，感谢大家的支持。